台湾现在就像被川普给绑在火箭上面，那个火箭的按钮要不要按下去是川普在决定的，但火箭那么一升空，我们后面可能真的变成是生灵涂炭了。可是算一算时间，剩下就那36天的时间，美国总统大选可就要进行了。川普现在算着什么？我剩下的这一段时间之内，我怎么样跟拜登拉开距离？拉不开，万一我没选上，那川普自己要完蛋了。哎，我们现在先看哦，《Washington Post》的《华盛顿邮报》跟美国广播公司的民调，真的全美国的选民做调查，而且还做了加权之后，发现 Joe Biden 哦，拜登领先川普10个百分点。10个百分点算很多，也已经超过误差范围了。所以在这个状况之下呢，川普虽然过去多次的有逆转的机会，但最近他很紧张，紧张到什么程度？川普开始猛攻川普，猛攻这个拜登，因为拜登过去啊，其实常常有一些出错的状况。你看，川普要求什么？川普说要药检，因为。要检谁？哎，在辩论的时候，他说美国总统的2个候选人都要要检，为什么？因为拜登有的时候辩论的时候讲的哩哩啦啦，就有时候甚至讲不下去。但是川普，他意思就是说拜登你吃了药了。哎，因为为什么？因为川普顺便一次骂2个人，他说，但是他跟 Crazy Sanders， 他跟疯狂桑德斯辩论的时候。忽然间变得很好，我觉得可能有用药，真的很糟糕，一定要药检。好了，那我们必须要这样讲，川普讲的话也不是空穴来风，因为拜登最近受到越来越多的访问，包含了过去，包含了最近哦，都出了一些包。我们先来看看他在受访的时候出了什么状况。For example, the Paycheck Protection Act, you know, 1% of the money's gone out. 1%.1% of the, that's not the paycheck, the bill for small, for major, for small businesses. Mainstream lending. 1%'s gone out. Ridiculous. You know, I think people see very clearly the difference between me and Donald Trump. Trump is, you know, is a, Trump is clearing protests in front of the White House. That's why I've made it a priority my entire career to work closely with you.From the time I got to the Senate 180 years ago, you know, as well as my tenure as vice president. 所以你看到有时候你真不知道怎么办。好，大家都知道川普很狂，可是问题是 Joe Biden 看起来不太灵光，而且三天两头出这个180年前啊10年的副总统任期，你都不知道要笑还是要怎么样。但是等等，没有关系。我们知道大家很多人讨厌川普，所以巨石强森这个前一阵才把他家门硬生生拔掉的 The Rock 出来说我支持拜登，一边秀了他的肌肉。哎，你们觉得他肌肉看起来真的蛮夸张的，很结实。所以好， The Rock 宣布支持了。那但是问题就是哦，最近到底是川普会赢还是拜登会赢？还有另外一个穆迪分析哦，直接预测，他说 Joe Biden 会当选。那 Joe Biden 当选之后，美国的经济复苏会比较快。川普当选的话，美国的经济复苏会晚大概1年半左右。所以一路推过来，大家就为了竞选，要整个开始疯狂攻击。Trump Jr. 就是这个川普小川普，他直接讲说，哎。Hunter Biden 哦，跟中国做生意，跟乌克兰做生意啊，明明有很多丑闻，明明等于是他靠着副总统的身份带着儿子去，儿子又在那边到处赚钱。可是问题是，共和党到现在没有抓到新证据。纽约时报直接讲，他说没查到新的东西。然后美国的 Political 这个网站又说，啊，他们只是重新包装而已。那 BuzzFeed 也讲说，这都是旧的攻击。所以到底 Hunter Biden 哦，会不会在双方的总统辩论上被拿出来讲说，哎，你儿子有问题？这就要看川普的准备了。是，但实际上川普自己的丑闻也开始浮现。你知道 CNN 跟纽时一直跟他不对盘，那过去川普的缴税记录一直被大家所诟病，所以奇怪，不是说都大赚钱吗？不是说都大富翁吗？怎么没有那么明确的缴税的记录？结果纽时直接讲，根据我们调查，过去的15年间有10年川普连1毛钱的联邦税都没有缴。那等他当选之后，
缴的税呢，比你想象少很多，2.2万新台币哈。新台币这么少的钱、啊、对，就在600-700多美金而已、嗯、那这中间整个有很大的问题是，川普把非常多他个人的支出，譬如说坐飞机啦，譬如说 settle 他那个发型啦、啊、甚至他的女儿也拿顾问费，都归于他的企业支出。那企业支出可以避税啊，嗯，可是在这个状况下，所以他避税避得非常成功，而且最重要的是，他不是一直营造他是一个成功的企业家吗？对，那他的企业都亏损呢、欸啊，他为什么不缴税？他说我的企业都亏损，你不要看我的这个川普庄园，你不要看我的高尔夫球场都亏损呐。可是有一个问题啊，这些产业在他宣布选总统之后，有很多的外国资金开始进入，什么菲律宾呐、啊嗯、东南亚啦、啊。那整个做出几个结论，川普值得怀疑。第一个，他做生意不成功，不然怎么会一直亏损？嗯，第二个，他逃漏税很成功。那第三个，那些流入他的俱乐部、流入他的高尔夫球场的那些外国资金，到底有没有问题？会不会有利益冲突？这就变成川普接下来的危机了。36天的时间，美国总统大选就要进行了。川普现在是猛攻拜登，可是汤老师，以整个局势这么的诡谲之下，差了之误差值在这个10%的这样的一个民调的比例。未来会是继续这样子，还是说还有许多转折的机会呢？我觉得目前的这个情况啊，让我感觉到就是现在的这个川普啊，他的胜算几率还是比较大。好，为什么？原因就在于说，现在呢，川普是一个民粹角色，而拜登是一个什么呢？他是一个传统人士啊，这个传统的这个政治人物。可是现在你碰到了一个根本就跟你不玩这个原本按照原这个游戏规则的这一套游戏来玩的时候，我看你大概玩不过川普。嗯，意思就是说不按牌理出牌反而能够胜选哦。没错，而且呢，现在川普呢，他是可以说是使尽洪荒之力，他一定要达到这个胜选连任的这个目的。可是呢，我们看到这个拜登啊，好像他当然他也会尽全力以赴，可是呢，一方面他这个身体啊，我们觉得说我都替他有点担心，说因为这个选举是很辛苦的事啊，那你到底能不能够走完全程啊？万一你中途有一些什么状况，我倒觉得说啊，这个东西是不是也会引起人家的疑虑？再加上你经常讲话出错，哎，这个讲话出错，而且他还自己不知道。哦，那这个东西我觉得很严重啊！就是他说我180年前我就担任了参议员，那这个东西他讲完了以后，他还不修正，或者说他还觉得说哎这个没事儿，好像是根本没有错的这种情况下，这让人家感觉到他这个好像确实是不能说是完全老人痴呆，可是大概这种问题呢，确实现在已经开始浮现了，因为这个不止这一次啊，他出现了好多次这种类似的情况，要不然他的什么这个小纸条不见了，要不然他觉得哎他太太到哪去了什么，而且出现了这些事情，川普还会把它一直放大放大再放大啊，对。尤其是最近的，他说什么180年前我就当了这个参议员了，那这一段大概只有12秒，那哇，那如果说川普这尽量的把它放大，那这个东西对这个拜登的这个杀伤力啊，是我看是大概类似核弹啊。嗯，那意思就是说，现在呢，我们再看看他们的这个支持者的这个态度，这个拜登的支持者啊，大概有40%左右啊，他并不是说我喜欢拜登，我来支持你，那是因为我讨厌川普。那在川普这边呢，他支持者大概是80%，我是死心塌地。嗯，那所以说这里面这两个族群呢、啊，可以说是完全不一样的这个结构。那所以我们可以看得出来，我是觉得说替美国的这一次的这个选举啦、啊，我倒觉得说有一点感叹啊，怎么两个这么老的人出来选举，而现在又让人家感觉到好像这个整个乱了套，所以说乱套的意思呢，我觉得未来还可能会真的发生。为什么呢？就是现在的所谓的通信投票。我们随便举个例，你这个通信投票，它是说有些地方它是整个州全部都是来举行这个通信投票。万一你譬如说，他这个你投票寄给这个某一个这个投票这个民众，哎，万一这个民众中途生病了去住院了，万一这个民众他是有出什么状况了？那这个票到底下落如何？那谁能够了解啊？对，说不定他的家人捡去了，或者他的邻居捡去了，捡去了以后，他就
勾一勾，然后他又把它寄回去了。哎哎，那这个东西那会不会影响这个美国的这个选举啊？因为以前其实呢，他们这种所谓的通讯投票啊，他们已经行使多年了。可是以前呢，都是那些他没有办法去投票的人，你比如说刚好警察在海外啊，警察要执勤啊，或者海外的人士啊，什么等等，那都是非常有限的。可是现在呢，大概将近有一半的美国人呢，他都必须要用这种方法来投票。那所以说，你说这种状况会不会啊出现什么样的这种困难？所以川普预想到他现在已经在铺陈了啊，所以说了嘛，所以说他赶快要把这个大法官的这个位置呢，要把它填满。这样子的话，在大法官的这个九个人当中呢，这个川普呢，他有六票，意思就是说有六位他能够来帮助他做出决议的。万一像两千年那个时候，就是在佛罗里达州，这两个候选人的票数太接近了，结果呢，这个当时的这个高尔呢，他说我们要再一次的验票，结果达到这个最高法院的时候，最高法院说不要了，我们不要再进行再一次的这个验票了。那所以说，那这个高尔呢，就摸鼻子，他也只有认了啊。所以说，这个所谓的美国这个最高法院呢，啊，这联邦法院呢，他的这个角色呢，在这一次的这个选举当中呢，可以说要有决定性的啊这种作用。因为我想双方的这个选票啊，要不然你是很乱，要不然的话你是很接近。那真的很接近的话，那到时候是不是啊会打官司？我觉得这个几率是存在的。所以说，总的讲起来，现在的这个川普啊，他的这种方法啊，他这种用这个民粹的这种方式来对付这个拜登，我看是确实是绰绰有余。